究竟女人要到什么年纪才需要用抗衰老产品呢？其实很多人都认为女人在30-40岁的状态才需要开始用抗衰老的产品，但其实我们在23-24岁的时候，我们的皮肤状态就会开始下滑，所以其实我们要在这个时刻里面尽量用这个抗衰老功能的产品。今天要介绍的就是来自美国医学品牌的 Cell Maximum Probiotics 的 B3 精华。这些精华就集于抗老、淡化黑斑、改善肤色、控油、减少皱纹、修复屏障于一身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质地很清爽，不容易推开，还有很快就被皮肤吸收了。另外它这支精华是没有酒精、没有香料和没有任何化学主要有害的成分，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使用。另外值得一提的就是这支是全球最多抗氧化物的 B3 精华。只要我们继续用这支精华，我们就可以改善到皮肤暗沉、毛孔粗大和肤色暗沉的情况了。